大家好，这里是土拨鼠杂技。今天呢，我还在泰国的清迈。我这次来清迈呢，也碰上了不少朋友，比如现在坐在我旁边的这个，就是没有眉毛的 Mark。给大家打个招呼吧。大家好，我是 Mark， 没有眉毛的 Mark。我是咱们是前天你是来的时候就联系我了，然后一直说是有一些问题要问我，是吧？对，因为是这样，我现在不是定居新加坡嘛，但是岁数也差不多了。然后后来呢，看着清迈，实际上我已经来了5趟清迈了，5、6趟清迈了。我对清迈呢也比较感兴趣，然后就想知道有关清迈的一些，比如像是签证。然后还有一些生活上的事儿，就想找一些比较熟悉这些的人，然后来了解一下。但是 Mark 呢，待会儿可以自我介绍啊。据我所知呢，是已经来清迈1年多了，1年半吧大概。对，然后呢，他也是一个油管的 UP 主，然后大家可以去一下这个没有眉毛的 Mark 这个频道去看一下，他上面录了很多关于在清迈生活、办签证啊什么的这类的视频，我觉得对我的帮助都挺大的。那这次来正好就联系到 Mark， 就有一些事情我就是想当面的正好咨询一下，特别是有关签证这一块。那今天的这个节目呢，我们就主要的就是想来聊一下这个签证怎么办，都有哪些签证，然后签证怎么办。另外呢，在办这些签证的时候会有些什么雷，然后在用这些签证的时候可能还有些什么注意事项，我都想请 Mark 给我们介绍一下。还是我先来问吧，就是说咱们现在的泰国的签证，包括旅游签啊什么的，大概有哪些类？包括长期签证，包括旅游签，大概都有哪些类？你能先简单的跟观众朋友介绍一下吗？咱先说短期吧，从短期往长期说吧。OK， 先说短期吧。短期的话是这样，之前的话，你要是去年来，可能还是那种落地签，现在大家都知道，你给他2000泰铢。然后填个表格，给他贴张照片，然后再给一个做 VIP， 可能要再给200小费，就类似于那种 VIP 通道吧，一共是2200泰铢。然后他给你15天的签证时间。那是之前啊，但是现在的话呢，已经是中泰中两国已经是永久性的那种免签了。免签的好处呢，和之前比啊，那个2000泰铢的那个落地签那个签证费就不用再花了。就等于不用花钱进来了，并且也没有那个所谓的那个 VIP 通道，就是要那个200块钱小费那个了。等于是你现在1分钱都不用带，你就能到泰国来了。这个时间呢是30天，并且这个是可以延期的，延期一次也是30天，但是要花钱，要花1900泰铢，就等于说啊，现在你短期来到泰国的话，你就可以一次性的那个落地签，不是落地签的那个免签，你就可以一次性最长可以待60天。这是短签，但是短签其实还有一个就是旅游签了。旅游签呢和原来的政策一样啊，在国内申请具体多少钱我忘了，好像是240人民币，你要提交到你当地的那个泰国的驻中国的那个大使馆，然后你给他提交材料。提交的材料呢和你就是落地签的其实是差不多的。那它有效期是多少呢？有效期是60天。旅游签有效期是60天，就是2个月的时间。对，60天。但它还能续签吗？也是可以续签一次，也是要花1900泰铢到泰国的当地的移民局，你再续签，就等于是这个有效期又要比落地比那个免签现在的免签政策啊，就是不花钱那个要多长30天，多加30天。就是说我如果要是免签入境的话，给你的签证是30天，然后你可以延一次，就是再延30天，30加30。对，如果是旅游签，我先在泰国大使馆，北京的泰国大使馆来办呢，那他会一次就给你办的签证一次的有效期呢是60天，可以在泰国停留60天。对，然后呢，可以再做一次延期，在泰国当地的这个对，就是60加30，对，60加30就是90天，对，90天。在这儿我要说一下啊，你去大使馆申请旅游签证的时候，他会让你提供酒店住宿的记录的，就是你一定要真实预定，然后你把那个预订单你附在附件嘛，让你添加附件的时候，你就把那个预订单放上去，并且还要往返的机票，这2个都要需要的。你指的是所谓的叫做 TM30 表格吗？不是，就是你预定酒店的预订单。你是说是指我如果向大使馆申请签证的时候，那么我提交的资料里面要附上我飞机的这个 itinerary 行程单，对，还要附上我的酒店的订单，对，是要附这些东西。这个呢，我也是我当时前几年来泰国的时候，就前年来泰国的时候，2022年的时候，
那么我也是这样的，我向那个新加坡的泰国驻新加坡大使馆，然后提交了我的行程单和我的酒店的订单，然后来办的。我们在新加坡大使馆当时是50新币，不过现在因为有了免签，所以我在入境的时候就都已经是免签了。就对，那50新币也不用花了。对，对。然后我再强调一下，刚才可能忘记说了，现在的免签其实按道理来说也要提供你的行程单的。泰国这边几乎不查，但是你在中国上飞机值机的时候，你去取机票的时候，国内的航空公司它是几乎是100%会查的。哦，这是这么个情况啊。它是这样子。我在新加坡，我是从新加坡过来的嘛。新加坡这块是不查的，我根本就不查我的回程机票啊什么的都不查，咱们俩都没有身在国内。这个到泰国是不是就是说，如果从国内出发到泰国，是不是要查你的回程机票呢？可能大家观众朋友还是最好还打听一下。查，我100%确定，是国内绝对查。那就是大家可能这个还要注意一下，要不然的话呢，可能人家还是不会让你这个过关的。对，可能你连中国海关都出不了。对，你是出不了中国海关。实际上你到了泰国之后，到泰国海关它几乎不查，对，最多就问你一句，然后你说有就好了。但是在国内的话，你必须给他出示，要不然他不会让你上飞机的。对，我这点一定要注意。我这次从新加坡来就感觉入境泰国，实际上我已经2次免签入境泰国了，就是去年12月份一次，然后今年2月份一次，非常丝滑，30秒钟之内，这海关根本就没问，对吧？对，就是我国内就把护照，我就把护照丢进去就完了。这是短签基本上说完了，没什么可说。别着急，现在短签呢基本上这样，然后呢，短签的时候可能有旅游签入境60天加30天。然后还有叫做免签入境30天，然后你可以再延30天。为什么我们现在强调这个呢？因为有些朋友来泰国以后可能想办些事儿，比如银行开户，比如学习驾照，或者说是一些其他的事情。在这个时候呢，都会用到一个居住证明。住址证明，对，这个居住证明应该是怎么开的？你是不是跟大家介绍一下？因为你在泰国办好多其他的事儿，除非旅游，你要只旅游可能就无所谓，但是你要想办一些其他的事儿，可能就需要这个东西了。我这么说吧，居住证明几乎你在泰国办任何事情啊，除了旅游的，几乎都需要啊。对，这东西和你签证的时间长短没有任何关系。哪怕你签证的时间就像之前说的落地签只有15天，那也可以办居住证明的，和你签证类型没有关系。我这里面就要打断一下，因为我问一些中介的时候，人家就是说，比如我在22年的时候入境，人家说你呢在境内必须得待90天，然后你那才能办，就你那签证能办90天的。别着急，才能办居住证明，就是这样。但是现在我自己也经过因为我今天也刚刚自己办了居住证明，所以呢，我也知道这个消息中介告诉我们的可能不是特别准确，所以我想特别请这个 Mark 来好好讲一讲居住证明。第一个大概可以用在哪些用途？第二个怎么办？手续烦不烦？大概花多少钱？主要这几个事儿。先说那个中介肯定是骗你了。只要任何签证都可以，不管你时间长短，那个居住证明、住址证明都是可以办的。然后我们先说一下那玩意儿到底干嘛使的吧。那个它干什么使啊？就是你在泰国开银行账户，有可能会需要分银行，有的银行需要，有的银行不需要，具体我就不列了。大部分都需要。大部分都需要。这第一个，你办银行卡的时候它需要。第二个，你在泰国，很多人想在这边换一个泰国的驾照，因为泰国驾照它是加入到那个国际驾照公约组织了吧？对，中国大陆的驾照是不可以换国际驾照的。就是很多人来这儿想学一个泰国的驾照，然后那个必须要用住址证明。对，然后还有你要想在泰国买车、买房，买自行车应该是不需要，但是机动车，哪怕是你想买一小摩托，你也需要住址证明。买房的更不用说了，也是要住址证明。并且啊，很多的签证也是需要住址证明的，换长期签证都需要。我不太敢肯定，反正我接触的都需要，不管你是办一养老签，还是学签，还是那种陪读签，只要换长期签证，我知道的都是需要住址证明。可能就经营签不需要。对，应该只有经营签不需要。就长期类型签证里边，其他的签证都是需要的。对，所以就是怎么办居住证明就非常重要了。然后我再和大家说一下怎么办吧。怎么办其实也很简单。居住证明呢，你需要的是，你只需要一样东西啊，就是 TM30。当然还需要护照。TM30是什么 ？TM30我们待会儿再说，那个马上再说。这个护照我们就不说了，你肯定去办事肯定得拿着护照嘛。TM30呢，其实啊
就是你的房东，如果你租房的话是房东，要是住酒店呢，就是酒店他给你申请的一个相当于就是你住在这里的一个证明。啊，这里有是吧？你继续往下说。啊，我想给大家找一个实际的纸看一眼。就说这个 TM30啊，不是你自己来办的，是你去找你租房的房东或者你住酒店的那个前台，你让他给你办就好了。办一张 TM30，用那张 TM30，然后带上你的护照，然后就去办住址证明就好了。当然，住址证明不光只需要这么点，还需要其他的复印你的护照啊，然后包括照片呀，这些我就不细说了。因为你去移民局的话啊，移民局的它有复印部，它那也可以照相，它就能帮你复印了。所以大家就不用准备了，只需要带上你的护照，还有那张 TM30就好了。实际上 TM30呢，它分2种，一种是房东帮你办的，对，电子版的，然后呢，你可以请房东给你打印一张给你，然后就可以了，你就跟他说 TM30表格就可以。第二种方式呢，有些人在泰国自己有房子，那他可以拿着他自己的房本什么的，或者是然后去办一个，到泰国移民局办一个，就这样的一个，拿一张这样的纸就可以了，拿着你的护照，你带上照片，连 TM30连照片都不用，现场可以照啊，对，现场可以照。然后呢，他就会给你签一张这样的纸，这张纸就是 TM30，就移民局发的 TM30了。对，然后拿着这张 TM30还有你的护照，直接去申请那个住址证明就好了，居住证明。但是居住证明我稍微说一下啊，如果你想快点拿的话，它正常流程啊，大概是3周左右吧，21天给你邮寄回去，邮寄到你这个 TM30写的那个地址，你住的那个地址去。但是你想快点拿的话呢，你就给他500泰铢，一般情况下啊，你第2天就可以拿了。对，这个是住址证明、居住证明。对，这就是我今天到泰国移民局交了500泰铢之后拿到的，明天就可以拿我的居住证明了。因为我要在泰国再拿一个驾照，只不过我是拿一个摩托车驾照。所以说我再重复一下，就2个东西啊，也很好记，一个护照，一个 TM30。去了之后直接去复印部让他帮你复印，然后办就好了。花费是500泰铢，如果你有时间可以等的话呢，那就是60泰铢，就很便宜了。他会给你邮寄，但是需要20多天啊。这是一个居住证明。所以呢，这个事情就是想告诉大家，就是说以后如果在任何中介说办一个居住证明要5000泰铢或者是3000泰铢呢，你就不要信了，最多也就是花560泰铢。我只花了500泰铢就可以了。对，这是因为自己去嘛，你要找人办的话，当然要给人钱了吧，对吧？那1000泰铢我再给的是吧？正常价啊，公定价格就是1000泰铢，只要要你超过1000泰铢，其实它就算是贵的了啊。但是我觉得就是说，对于那些想定居在泰国的人呢，有些事情还是要就长期在泰国居住的，有些事情要自己干，要自己体会一下，然后以后呢最少认门认路，这点就很重要。对，你短期的话其实无所谓，长期的话我真建议能自己去就自己去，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困难啊。OK， 那咱们短期签证的类型说完了。然后还要办好多手续，比如像是开银行账户或者买车呀，或者是买房这类的这个居住证明这一块也聊完了。那下面呢，就是还有一块就是大概有什么类型的长期的签证，然后这个长期签证我们一般应该注意些什么？长期签证是这样，泰国政府给你提供的长期签证，我数了一下，可能有10几个啊，我捋一下，什么依亲签，然后义工签、佛学签，然后还有像学签，然后语言学生签，然后养老签，精英签，还有一个那个我记不太出来，我也记不太清了，高端什么人才的那个签证，大概是有11、12种的长期签证吧。但是啊，这里有一个但是，普通人能申请的只有2种签证。这2种签证是什么呢？一个是语言学生签，就是你来泰国来学语言，但是这学语言呢只有2种语言选，一种是英文，一种是泰语。然后另一种呢就是50周岁以上的养老签，就是普通人能选的只有这2种。其他的你像工作签、商务签确实可以选，但是那个性价比就不高了，它1年的费用可能会要你3万左右吧人民币。我觉得那个就没必要给大家介绍了。如果你真想在泰国长居的话，我就给大家推荐2种，50周岁以上的，那你就直接申请养老签。你自己 DIY 申请的话，只要1900泰铢每年啊，很便宜。
你要50周岁以下呢，那就贵一点了，没办法，你只能去语言学校申请那种语言学生签，他一次给你1年的签证，然后可以续2次，就是最长一次性可以在泰国待2年啊，2年之后你出境，然后重新再进来，就等于把那个重置一下了，就又能待2年。这种的费用呢不一定，清迈这边可能便宜一点，便宜的可能，我说人民币啊，可能是8000到1万，贵的可能是15000，这是清迈的价格啊。1年的对，1年的签证费用。你要是在曼谷或者其他的府吧，曼谷肯定要贵啊，曼谷可能起步价就得1万人民币啊，别的府肯定是要贵一点的。这是长期签证啊，其实说的很多，但实际能选择的就2种。我记得原来大概2020年那时候我就开始关注泰国的这些签证，记得那个时候有一个精英签，这次你怎么不再提精英签了呢？精英签是这样啊，刚才忘记说了，它原来的话，你比如说20年那个精英签啊，是原来的精英签证好像是有3档，5年、10年、20年，对吧？它是这样啊，精英签虽然有3档啊，但是一般人也都会选那个最高档20年那个，为什么啊？因为刚才我说了，有那个语言学生签了嘛，还有那个养老签。因为你选那个5年的精英签的话，首先第一个它贵，第二个来说啊，你选5年精英签的话，那你一定是这个人45周岁至50周岁到49周岁之间吧，只有这一小段的人会选。如果你25岁，你不会选那个5年的，你要等到性价比不高。对，你要等到你能办那个养老签的时候，你还要等25年呢，所以你不会选那个5年，你肯定会，一般人都会选那个20年的，要不然的话，他就直接用那个语言签就好了，他只差几年就到50周岁了嘛，对吧？对，那时候的精英签20年是多少钱？那时候是我没记错的话是100万泰铢，120万人民币，20万人民币，1年1万，1年1万。这价钱呢和刚才咱们说的那个语言学生签的价钱几乎是差不多了。对，但是这个好处可就多了，有什么高尔夫，还有什么 VIP 的接机服务。没事儿，你现在说现在为什么不行了吧？现在多少钱了？其实最重要的原因就是涨钱了，并且还是疯涨，现在涨了5倍，500万泰铢，100万人民币，20年，每年5万块。我要是没记错的话，欧洲某些国家100万人民币都能移民了。这个精英签，泰国精英签只给你20年，还只能躺平，不能工作。还要你100万，所以现在啊，据我接触的中介的朋友啊，一个都卖不出去了。精英签公司基本上快垮了，对，就没有人在干这种事，实在太贵了。OK， 那就是精英签就 pass 了。那就回到刚才咱们所说的，你说的是2个签证，一个是语言签，50周岁以下语言签，50周岁以上是养老签。对，那你就介绍一下这2个签证一般是一个怎样的情况？这2个签证原来的话可能比较复杂，为什么现在的话就简单了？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原来的时候，是因为没有这个免签政策的时候啊，它办的时间比较长，就是你要转你的短期签证转长期签证的话，它要预留够60天、45天的时间啊。现在的话，刚才我们也给大家介绍了，就是你免签的话是30加30，等于你一共有60天的时间，你60天的时间，你就可以有足够的时间把你的那个短期签证转成长期签证了。所以说现在你要是想办这个长期签证的话，办语言签和养老签一样，都一样啊，你就完全可以用现在免签进来就好了，就没有什么注意事项了。你像原来就没办法，原来那个落地签只有15天，时间是不够的，所以说原来你就必须要在国内提前办好，或者是没事，咱们不用提原来了，咱们就直接说现在呗。所以现在其实注意事项几乎是没有了。那基本上办的话要有什么流程呢？我们该怎么办呢？比如我想来办个语言签。语言签的话，我不知道你在什么府啊？你可能是如果你在清迈的话，你随便你用 Google Map 搜一下什么 Language School， 然后包括有一些中介也好，你可以去找他们，让他去帮你办。我们唯一要注意的话，就是语言签分2种，语言学生签分2种，一种是大学办的，一种是培训机构办的。培训机构办的呢，它价格要低一点，便宜一点。它的坏处是在哪啊？它既然便宜了嘛，它一定是有坏处的。它坏处就是它是一次性只给你3个月的签证，所以你每3个月都要去一次移民局去续你的签证。它每次续呢也是给你3个月，就等于一共续3次，第一次3个月不用续嘛，然后就等于是后边续3次的话就是3、4、1、12，
给你凑够1年的签证。我不知道这么说你听懂没有？就是说我第一次先给你3个月，先等于我现在，比方说我现在中国，然后申请就先给我3个月，不用在中国申请，到这儿申请。我到这儿行，我就是免签入境，对，然后在这块申请，先给了3个月，对，然后呢，到了3个月的根儿上，我再去移民局办一下续一下，对，又给3个月。那我这个续的话要什么手续？1900泰铢，不要手续，不要手续，也不要学校再给我什么证明，这些都不要，或者有什么考试吗？只有一次有考试，是前年，应该从现在来说是前年了。前年年底的时候，泰国政府严查，移民官会考你所学的那语言。就比如说你要学的是泰语的话，他就会用泰语来考你；如果是你学的是英语的话，选择英语的话，他会用英语来考你。但是考试的话，大家也不用担心啊，我去考过，非常简单，他只问了你一些泰语的数字，或者是我拿英语来举例吧，大家泰语肯定都不会嘛，他只问你 1 2 3 4，或者说 A B C D， 如果泰语的话就勾改口开，他只问你很简单的问题，所以大家完全其实也不用担心啊，并且也只发生一次。一般情况下泰国政府都不会严查的，所以说你去续签的时候，他根本连问都不问你啊，这个怎么说呢？他也是赚钱的嘛。好吧，好吧。然后这是那个语言学校的。然后还有另一种选择，稍微贵一点，一般都要比语言学校贵啊。它可能是1万人民币1年以上了啊。像清迈大学这个，清迈大学有，然后西北大学有，然后是叫清迈北大学还是北清迈大学，我忘了它名字了啊。那个大学也有，反正很多大学都是有的，几乎所有大学都有。这种的话，它就比那个语言学校要强了，因为它贵一些嘛。它一次性的话会给你1年的签证，但是它也有坏处啊。它的坏处就是。刚才那个语言学校我没说啊，语言学校的话几乎都不用去上学的，但是大学对不用打卡，大学的话几乎都是要去上学的，这个大家一定要问清了。可能有的人是为了就在这待着，有的人想为了学习，到时候你要看好这个学校，有的学校只是给你混签证了，你想学习很差的，这个就看大家自己的选择吧。这是50周岁以下的。对，我知道，但是就是说是这样的，你以语言学生签的进来了以后，你是不能工作的，对吧？除了工作签、生态都不行，经营签都不行。对，我知道，就是说语言学生签这是不能不能工作的，这不能工作的。但是，比方说，如果我是个数字游民，我录个油管什么的，这个应该没事儿，对吧？但是我如果经营开个小店啊，什么开个小面馆啊，这都没戏了。没戏。你要是开面馆，就干脆你就在这块像开公司似的走那种经营签了，对吧？对。那个开公司呢，我稍微补充一下啊，泰国这边政策是这样的，你要是想在这边开公司的话，想获得签证的话，他这边是具体是4个还是5个我忘记了，4个，就是4个，你必须要雇佣4个泰国人，要不然你是获得不到工作签证，这是我要补充一下。你说哪怕我这面馆我一个人经营，那对不起。你必须要养4个泰国人，要不然他不会给你签证的。这是补充了一下啊。如果要开公司工作签的话，我听到有一种说法是说，我不一定是养4个泰国人，我给4个泰国人交社保，对吧？对，一样的。那我不发工资了嘛？那他还不来，但是他还不给你帮忙了呢，对，上班了呢，不发工资了。然后你也就还有一种方式，因为我知道我有的朋友就是这样，他等于他开了一家公司，他就没有雇佣泰国人。但是呢，他呢等于给4个泰国人交社保，这个社保的话，1个月可能就要1万泰铢，大概是还是几千泰铢，我忘了。还好像没有那么高，那就8000，可能8000都到不了。4个人，4个加起来差不多，4个加起来8000到1万泰铢，然后这个钱就等于是相当于我开公司的像公司运营成本了，这是必须的。然后还有其他的啊，这就是另说了。那你看看，就是说有关于语言签和刚才谈到的经营签之外，还有什么补充吗？要没有，咱们下面就谈养老签了。我再补充一下啊，我刚才还给大家说过什么佛学签、义工签，包括现在啊，包括新的那个总理叫赛塔嘛，他背书了一个叫做泰拳签的。我建议大家啊，尽量还是都不要选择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刚才我们说了，前年泰国这边严查签证的时候，你只要原来有过义工签或者佛学签签证的人，然后他把你的签证就全作废掉了。所以说这2个签证，我认为是不太靠谱的，大家尽量不要选择这2种签证啊，佛学签、义工签。佛学签、义工签会被废掉。
对，影响你以后的记录。我接触到的朋友啊，他们都是没办法换了一本新的护照，要不然他都没法申请到泰国的长签了。哦，就是他原来的护照记录上有佛爷签、义工签的记录。当然，这次的这个泰拳签的话，因为有泰国总理的背书嘛，他专门推荐过了嘛，我觉得这个应该也能选吧。那说不定这总理下台了就又完蛋了。所以说，我在这儿给大家打一个问号吧，大家还是尽量选择语言签吧，语言签靠谱一点。语言签或者是养老签，但是养老签必须要50多岁以上了。对，那下面就讲讲养老签。养老签我只能跟大家说句抱歉，养老签我是真没办过。我身边有朋友办，他也是找中介办的。我只给大家说一下他的要求吧，只是简单说一下，这些是硬性的，不管你找谁办都需要的啊。首先第一个，钱，就是你要证明你有钱。多少钱呢？80万泰铢。这80万泰铢合人民币大概是16万，是吧？大概是16万。但是这个80万泰铢呢，你必须要存在泰国的银行卡里边。你说我存国内建行卡里边不行啊，你只能存在泰国的本土的 local 的银行卡里边。我这里面打断你一下，这就是刚才我们谈到的节目前一段我们谈到的，说要办这个居住证明的重要性了。你要去银行开户，你也是要有居住证明的。对，但是银行开户我在这儿再多说两句啊。有些博主可能跟您说，我短期签证我可以做银行开户，但实际上是我试过，我没见过，现实中没见过任何一个人用短期那个签证银行开户能成功的，一般都会找中介。中介的话，怎么也得要你1万泰铢左右吧？8000到1万吧，我办的是9000是吧？差不多吧。一般都是要找中介。其实这里就有一个吊诡的地方，你办养老签的话，需要在泰国银行卡里边存80万泰铢。但是呢，你想办银行卡的话，它又需要长签。养老签虽然是长签，但是你还没存那个80万泰铢之前，你是办不了长签的。所以他就是故意逼着你去找中介。这里怎么说呢？大家也别抱怨嘛。这有一个逻辑漏洞。泰国就这样了。对，这是第一个要求啊，就是先有个银行卡就80万泰铢。对，但是我就插一句啊，我说一下我的。我现在呢，因为我此前花了9000泰铢。然后办了一张银行卡，但是我没办养老签，我岁数够了啊。然后呢，我没办养老签，所以下面呢，我也想自己去试一下。我既然已经有银行卡了，我也知道怎么开居住证明了。我自己想试一下，我可不可以 DIY 一个养老签？要能 DIY 了，我再录一期节目给大家介绍。分享嘛，再分享一下嘛，对吧？你就是说养老签下面的养老签，我看看下边其实。剩下的东西好像没什么太硬。如果要找中介办养老签，大约是要多少钱呢？超贵！我要没记错的话，应该没到5万，可能有3、4万泰铢了。找中介办理啊，大约要3、4万泰铢。然后这里面我听说是包含15个月，就它先是有什么3个月，然后再有12个月，这个情况你清楚吗？我大概知道，他要先给你把你的短期签证转成一个南欧签证。南欧签证，对，他就会先给你转成一个南欧签证。然后这个3个月的时间里边，让你干嘛呢？就是让你准备养老签的那些材料，比如说让你去银行开户存钱，并且这个存钱啊，正常流程的话，我忘记是要存1个月还是3个月了，反正最少那80万泰铢要在你的泰国本地的银行账户上面趴满3个月，对，才可以。然后这里我再提醒一下大家啊，还是前年泰国严查这个签证的时候，你那个80万泰铢，虽然你办出养老签来，但是办完养老签，你又把80万泰铢你给它划走了，全都划走。你要给它全都划走的话，那下次续签的时候，泰国的移民局他要严查的时候，会查你银行账户，你那80万要是没了的话，他有可能就不给你续了。所以我给大家建议吧，保险起见，咱也别说一直在里存着吧。你要续签的前1个月到3个月吧，你让那个80万泰铢还在里边存着，还给他补满80万泰铢。我听的建议是这样做的，他是说你要长时间保持你账户要有40万泰铢，然后最好就是你把这80万泰铢分成2部分，第一部分是一笔定期存款，是40万泰铢，1年期的这么存续下去。第二个呢是40万泰铢你可以用。但是你在快到比方说3个月或者是4个月之前，就你的这个1年期签证到期之前，你就要把它补足这40万泰铢，那40万是定期，
这40万你要在到你的这个签证到期前，你要把它补足到40万或者以上。反正总归就一句话嘛，不差钱的话，这80万最好别动。对对对，动的话他就有可能会找你麻烦。我觉得恐怕大家得做这种考虑，就是说大家到国外来生活的话呢，最好还是要做守法居民，所以这些事情这些细节上可能还是要注意一下。这也就是我开始在前一期和 Mark 刚才录节目的时候谈买房的时候，就是我不愿意从国内划款买房，也是这个问题。就我还是想尽量的就是守法的。对。然后刚才说那个签证给那个南欧嘛，他会给你3个月的，就是其实最重要的就是让你把这个80万泰铢，你要赶紧办啊，赶紧第一时间就把那个80万泰铢在泰国这边打到账户上，打到账户上，然后在上面等着。我真忘记到底是要存1个月还是45天还是多久了。我听到的是3个月啊，反正他要存一段时间之后，然后才能给你办那个泰国的养老签，长期的12个月的那个。对。所以说大家一定第一时间先把钱给他存好，然后后边就等着就好了。然后其他的一些包括一些体检证明啊，可能有些人害怕，觉得我要有病是不是就不让我来养老了还是怎么样？其实他那个体检呀，稍等，你先说一下，就是说大概除了杨少啊，泰国这个养老签证，那第一个你需要的几个资料，护照这没问题啊，然后第二个就是说是居住证明，然后呢银行账户，还有一个泰国电话，对吧？银行账户也需要泰国电话，对。然后呢还需要什么呢？还需要就是体检证明了，对吧？对。哦，行。那你来说说这体检证明应该怎么开？体检证明我只跟大家说一下，大家不要误解啊。他体检证明只让你证明你没有传染病，而并不是让你证明你没有病啊。就是你有什么心脏病、高血压的无所谓啊，他只是证明你有没有什么天花呀、大象腿，我看着好像是。反正然后还有好多肺结核这类的。对，就类似于这种。就是 A 类传染病还是什么，反正那个大家我不敢100%吧，99.999%那都不会有的。那个很简单，直接去医院开一个就好了。在国内和泰国开都可以。在泰国开应该比较方便吧？按说在泰国开应该更方便一些。因为国内的话开出来是中文的嘛，你还要做公证，不如直接就在泰国开了。但是我再强调一下，我没办过养老签，我这只是给大家一个算是参考吧。具体怎么办，还是到时候等土哥把这个养老签自己 DIY 办下来之后，让他再给大家分享这个详细的这个过程，好吧？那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像你现在持有的是什么签证？我现在就是语言学生签的。语言学生签，那这个签证使用的时候有什么注意事项没有？比如我原来听说泰国有什么24小时报到，还有什么90天报到，还或者说什么的这类事儿，离境了签证就作废这类的事儿。能不能给大家介绍一下？这咱们一个一个说啊。先说那24小时报到啊，这个大家忘记这个词儿啊，没有啊，永远就当这个词没存在过一样，那是很久很久之前的事了，现在不需要了。现在不需要了。对，现在你就把它理解成那个 TM30就好了。TM30就是你一到酒店，刚才咱们已经说了啊，换住址证明的那个东西，那张小白条。我这里面稍微补充一下，就是说你要是在这块泰国住酒店的话。那么你到了酒店之后，你就跟酒店的老板，你就说，请把你的给上移民局登记的这个 TM30表格，打印出来给我，这是第一个。如果要是你自己有房子的话，那么你就到了越快越好啊，到了泰国的第2天，最好就是你就赶去或者当天你就赶到移民局去，拿着你的房本，拿着你的产权证明，拿着你的护照。去办 TM30，很快的啊！如果不排队的话，大概1分钟就出来了，1、2分钟就出来了。大家听我们说啰啰吧嗦说了半天那 TM30啊，实际上99%的人也用不到，只有你自己有房子的人才会自己去办的，剩下其他的情况都是酒店就给你办好了，你根本就不用想这事儿啊。然后咱们再说，90天报到啊。90天报到的话，其实也很简单，你就是拿上你的还是那张 TM30的纸条啊。有没有这个90天报到这个要求？有啊。那他报到的期限是要90天吗？前14后7。对，你把这个跟大家说清楚就是这个，就是前14天，也就是76天，第76天。对，一直到第97天。对，在这之间去报到就行。如果我超了呢？
我要没记错的话是800罚款。罚款800泰铢，对，也可能我记错了啊。我虽然教过，我被罚过，但是我还真忘记了。就记着，反正超了以后就要罚款。反正超了以后就要罚款啊，每90天就要去。去的时候带什么材料，跟刚才办住址证明带那材料一模一样，直接带上你那个 TM30那张纸条，然后再加上你的护照，就这2样东西就好了。去了之后填张表，然后他就给你一个90天报到，然后它上面会写着，哎，下次报到是什么时间，就是90天以后啊。再强调一下，前14后7，不用真正卡着那点去啊，这是90天报到，但是也不能晚了，晚了就罚款啊。然后再说一下你那个长签的注意事项吧，因为你不是泰国人，你是长期签证，你只要不是经营签的话，除了经营签，剩下任何签证，哪怕你是工作签，你只要离开泰国就作废了，所以你必须要办一个回头签。办回头签它是分为1次还是多次？回头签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你出了国之后，然后再回到泰国啊，然后还保证你原来那个签证有效期，它不作废啊。它分1次和多次2种选择。我稍微插一点，回头签实际上它是指这个意思。假设你原来持有了一个长期签证，那这个回头签就是在你原有的这个长期签证的有效期内，你可以回头。如果你原有那个签证就超期了，那你回头签也没意义了。对，对。单次的话是1000，理论上是1000泰铢啊，但是我问了3个移民局吧，有1个是管我要1000，另外2个都叫1200，那200我估计又是小费了。我听到还有别的说法，如果要是在机场做的话，好像是1900。就是这个比较神奇，它的可能还不太一样。你不是去那个金三角吗？那块金三角那儿你办了个回头签是吧？那是1200是吧？对，那是1200。清迈这块的这个移民局是1000是吧？对。然后如果要是机场呢是1900，反正大概就是这么个情况。没办法，泰国就这样。单次回头签，再说说多次。多次是4000就是不限次数了。是4000这个数是在清迈啊，还是在清迈移民局，还是在？我问的几个地方都是4000，这倒没要小费，不知道这个为什么啊？这是关于长签的一些注意事项吧。使用注意事项。对，还有我补充一下，如果您长签，您要是搬家的话啊，记得更新一下你那 TM30，你要没更新的话。他有可能也会罚你款啊，但是这儿倒是能规避罚款啊。他问你什么时候搬的，你就说昨天，你就说昨天搬的就好了，你别跟他说我上个月搬的啊，那他绝对会罚你款的。就是你机制地点变了的话，更新 TM30，去更新 TM30，更新 TM30好像是不收钱的，不收钱。更新 TM30是不收钱的，最多就是你忘了给你的护照，因为 TM30好像是要护照复印件吗？要的，对吧？那就是4泰铢，在那移民局复印，对，那个忽略不计了那个复印的钱，没几个钱，几毛钱人民币，对，就一次，是这个意思。所以的话就是说，是大概是这么一个情况啊。继续。那这个长签的话，基本上也就这样了。签证方面基本上没什么可说的了。那好吧，今天呢有关于泰国签证，还有一些签证的这个种类，还有签证的使用注意事项啊什么的。今天非常感谢 Mark，就是和我们一起来录了一期这个节目。然后看看 Mark 还有什么想对我的观众说的。其他的倒没有了吧，我这儿能跟大家说的也就这些了。那最后麻烦大家，如果对泰国感兴趣或者有什么疑问的话，可以去我的频道去看一下，就没有眉毛的 Mark， 直接搜索就好了。对，油管上搜没有眉毛的 Mark， 然后大家就可以相互的访问一下。我们也互相导量。好了，那就跟大家再见了。那就再见呗。再见吧。谢谢。拜拜。拜拜。